你是说皇上看上苏姐姐了？不会吧？皇上的心思是高深莫测。照你这么说，和珅是奉旨行事，把苏姐姐藏在轿子内带回京城的。和珅这个人你还不了解吗？向来跟皇上配合的是天衣无缝、滴水不漏的。那皇上把苏姐姐抬进宫做什么？啊，做妃子啊？哎，咱可不能乱猜皇上的意思啊。怎么是乱猜呢？我看皇上对我们家阿姐也有那么点意思。这自古以来呀，最说不清道不明的，可不就是这么点意思？怎么样，皇上？这所房子还对您的胃口吗？难得你对朕有这份心意啊，就这样吧。哎呀，苏青莲，如果知道皇上为她这么一个宦官之女如此煞费苦心安排在奴才的府上，一定会感激涕零、倾心以报的。哎，你就不必告诉苏青莲朕的这份心意了。朕是真心的怜惜苏青莲啊，但这个也不是朕要博得芳心的手段。两情相悦，贵在真字儿。可是朕呢也不愿意施什么恩惠来博得芳心。那是那是当然的事了。哎，皇上文攻武略天下女子，莫不高山仰止啊！没有一个人不把能够侍奉皇上作为自己梦寐以求的事，皇上当然不用使什么手段了。大人，苏姑娘说身体不适，已经在客房睡了。哎呀，怎么搞的？你没告诉她皇上驾临了吗？奴婢说了。算了，朕改日再来吧。皇上，您真是怜香惜玉呀，只怕日后会把她惯得不成样子喽。何爱卿怎么不懂呢？追女人如同烹小鲜，文火慢工才有意思啊。朕先回宫了。哎，对苏青莲不要责备埋怨。哎呀，叫你说的，奴才哪儿敢呢？皇上，到这边看看，这个。先生，你这才叫做偷鸡不成蚀把米啊！本来啊，今天我已经把和珅逼到死路上，可是没想到皇上挺身而出，那我还能不败吗？哎，轻点。那你不是有几个相好的御史吗？哎呀，我都把这事给忘了。不是曹锡宝曹御史把弹劾和珅的奏本呈上去没有？照今天这个形势，如果呈上去，不但动不了和珅，反而给自己招祸呀！得想个办法呀！爷，大内侍卫传话，叫您立刻到养心殿见皇上。糟了，来得可真快！曹锡宝，臣在。你身为御史，无凭无据的虚言参奏，你不懂得这个道理吗？臣知罪。朕立朝，要求纲纪肃然，百臣之中绝不允许有窃权弄饼之人。文武百官，谁忠谁奸，谁贪谁廉，哪个聪明哪个是笨蛋，朕清楚得很，只是不说而已。君不密则失臣，臣不密则失身。大家还记得这个古人的话吧？朕有些话不说，不是不敢说，只是不便明说。聪明的臣子呢，自会暗中体会，暗中配合；不聪明的臣子就会乱听乱猜，妄加揣测，这岂是为臣之道啊？那有些人吃了一些亏，也是罪有应得呀。纪晓岚，你觉得朕说的有道理吗？有道理，实在是有道理。臣多谢皇上指点。这太好了，纪先生终于想通了，否则你就要失身了。起来吧，起来吧。谢皇上。启禀皇上，莫愁回来了。啊，快请他进来。莫愁，民女莫愁，叩见吴王万岁。快起来，快起来。谢万岁。案子办得怎么样了？都查清楚了。先回去歇着，一会儿再禀告。好。皇上让莫愁姑娘办案，真是慧眼识人的。你看看莫愁姑娘拿着宝剑，现在多好看，多英武啊！何大人，你眼拙，这可是皇上赐给莫愁的。哎呦，那就是尚方宝剑呐！以后和某讲话可要注意点喽，万一有一句半句说差了，莫愁姑娘这……何大人，你说笑了。何大人，让莫愁姑娘歇着吧。
我们继续议事。万岁，莫愁先告退。先生，先生，你看到我今天练的字了吗？怎么了？你又挨皇上训啦？皇上看出来了，我是曹御史的后台，弹劾和珅这件事是我撺掇的。那你就不能闭门读书，少惹和珅啊！那不是惹，那是争。为黎民百姓，为江山社稷，这不争行吗？也是，非让猴子不爬树难。不是你这说谁呢你？大言小人。不过呀，皇上跟和珅这一唱一和的，倒让我看些虚实出来。什么虚实啊？皇上说园子是为他修的，这是虚；为另外一个人修的，这倒是实。那园子是给谁修的？你看看你眼前那个东西。啊，园子是给苏姐姐修的。皇上想金屋藏娇啊？除此之外，别无其他解释。可是这真是让人想不明白了。意料之外，情理之中啊。那就算先生说对了，那人是皇上关的，我们有什么办法？他就算是皇上关的，他也名不正言不顺呢。只要查实了，哼，我一定想办法把他救出来。先生，你也别生气了，这事儿啊也不难。和珅在兰州的时候欠我好大的人情，我为了先生嘛，我亲自去找和珅，跟他胡搅蛮缠，我怕他不答应。是，哎，和珅未必能买你这个人情。哎，也不是啊，和珅有的时候还蛮有人情味儿的。哎，不是，我明天就去试一试吧。好吧，好吧。先生，你快来看看我练的字啊！快看嘛！哎，哦，对了，小月，差点忘了，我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什么好消息啊？哎，说好了啊，听了以后可不许一惊一乍的。哎呀，你快说嘛，季先生。莫愁回来了啊！真的？你看，我说你别一惊一乍的嘛。那阿姐怎么不回家呢？哎，今日的莫愁啊，可非昔日的莫愁了。有什么不同啊？他这回回闽南可不是回去玩的，是奉皇上的密旨回去查案的。啊，身上背着皇上赐的一把尚方宝剑，可威风了。尚方宝剑有这么厉害啊？那当然了，比圣旨、比龙牌都厉害，有生杀予夺的权利，面见如面君嘛。哦，那我还能见阿姐吗？这个呀，我还得给你打听打听。我就说嘛，哼，皇上看上我们阿姐了，你还不信？这自有进步。就是，老师教得好啊。当初这还是我买的，我怎么说了的？这个人情到头来还是我去送。我要见青莲姐姐。你是说苏青莲？对啊。我不知道啊。你把她害死了？我没那么大胆子。那她寻短见了？没，她活得好好的。耍赖！刚才啊，我已经到你后花园看过了，西边一道墙，里面有一所大屋子，青莲姐姐一定住在里头，对不对？这可是你说的啊，可不是我告诉你的。你敢说她不在你这儿吗？那隔着一道墙，当然不会在我的屋子里。我要见她，听见没有？我要见她。为什么要见啊？哪那么多为什么呀？我们姐们的事儿，凭什么要告诉你啊？再说了，我来这儿谁都不知道，你就安心放我进去吧。是的，我安心，我放心极了。我知道这次不是纪晓岚派你来的。你笑什么？你赶快放我进去！你不要这样跟我讲话，怎么是下命令的口吻呢？你现在不是我的监军了。说起监军，我倒想起来了，你还欠我3大人情呢。我还你就是喽。那你现在就还。好，我现在就可以还你。那你就进去，啊？我一会儿问一个人，他要让你进去，
你尽可以进去。不过我事先要警告你，如果让你进去了，你看见什么、听见什么，对谁可都不能讲一个字儿，否则的话将自取其祸。勿谓言之不预也。听懂了没有？不懂。勿谓言之不预也。不要说我事先没有说清楚啊！跟着纪晓岚这么些日子，一点学问都没见着。刘全，过来过来。老爷，去告诉那位公公啊，就说啊，小月要见苏青莲，跟他说，见他再见。去吧。哎呀，纪晓岚呐，纪晓岚，这回啊，我要让你知道的清清楚楚。你要是把这件事情捅出去呢，皇上知道了就会大为恼火，就会引来杀身之祸。你要是不敢捅出去呢，今后就不要再来惹我和珅，我要陷你于进退两难之地啊！进退两难呐，看你怎么办。这位姑娘，请。小月，青莲姐姐，二位慢慢说话，我在外边伺候着啊。青莲姐，你怎么又瘦了？你怎么来了？喏，我来还你珠花，这个是你扔到我轿子前面的吧？所以啊，纪大人叫我来探一探，可是这个和珅推三推四的，我好不容易才进来的。青莲姐姐，你可留神啊，这个和珅啊，未必安什么好心的。和珅，他不上我这儿来，天天在门外请个安，他不敢进来。这是为什么呀？你别问了，我也不好说。刚才带我进来那个人，我好像在哪儿见过，是个太监。哦，我知道了，是他3宫6院的，排起队来都有2里地了。他，嘘。我并不情愿，但是没有选择余地。皇上不让我进宫，他说那儿规矩大，爱气闷，怕委屈了我，就安排在这儿了。他每次来都是便装，谈诗论曲，说说笑笑，倒也自在。皇上说他心里很苦，6宫粉黛虽多，可没有一个能够促膝交谈的。姐姐，你别傻了，我们家阿姐说过，男人骗女人的时候说的都是这样的话。姐姐，你究竟有什么样的打算？你要早做安排哦。我们家先生可是日夜思念姐姐。季先生说过，像我这样的人，对自己是福是祸都不知道。确实，自在不自由啊。在杭州是这样，在这儿也是这样，恐怕将来在别的地方也是这样。姐姐，要不要我来陪你呢？好妹妹，千万不要。他还真跟我说过要你来陪我，我不同意。我能忍，你不行，在这儿会把你憋死的。那你一个人怎么办？我已经学会苦中作乐了，看看书，喂喂鸟，弹弹琴，闷了园子里溜溜。哦，季先生他还好吧？他还好，就是啊，整天烟袋不离口。哎，我们前几天啊还敲了和珅1笔银子呢。我知道，他跟我说过，告诉季先生，这样的玩笑还是少开为好。有些事啊，季先生做不出来，和珅可做得出来。已经学会苦中作乐了，看看书，喂喂鸟，弹弹琴，闷了园子里溜溜。啊，季先生还好吧？他还好，就是啊，整天烟袋不离口。哎，我们前几天啊还敲了和珅1笔银子呢。我知道，他跟我说过，告诉季先生，
这样的玩笑还是少开为好。有些事啊，季先生做不出来，和珅可做得出来。比如今天准许你来见我，他多半是想让季先生知道，好引他上钩。你千万要告诉季先生，心里知道就行了，一定不能有所表示。你记着，千万不要去惹他，就算是为了我。我们家先生日夜思念姐姐，姐姐可否修书一封，也算给季先生一点安慰啊？姐姐，这是什么意思啊？你拿去，季先生他自然会明白。哦，姐姐，那你保重，我走了。你也多保重。哎，对不起了，皇上有旨，这里不许骗纸之子带出去。哪有啊？那奴才就要斗胆搜上一搜。哼，你敢？你不知道男女授受不亲啊？姑娘，难道你不知道奴才非男非女吗？哦，好吧，哼，那就给你看看吧。哎，哪有只言片字啊？你看啊。就是没有字儿，也得留个底子。妙，真是妙。几个圈儿有什么可妙的？这是苏姑娘给我写的一首诗啊。诗啊？诗在哪儿啊？嗨，这叫相思欲寄无从寄，画个圈儿来代替。画在圈外，心在圈里。小圈是我，大圈是你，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啊！你说这多妙啊！先生，大家不都说你是铁齿铜牙，足智多谋吗？你就不能想想办法，把那苏姑娘救出樊笼吗？哎，这回面对的是皇上，办法倒有，可是有些犯险，而且还得你去办。我啊，没问题啊，只要能救出苏姑娘，我什么都不怕。那苏姑娘被和珅关在绣园之内，看守甚严，现在又调来了宫内的侍卫太监，谁也甭想进去。哎，可是有一个人，他们不敢拦也拦不住。谁呀？和孝公主啊。和孝公主？恐怕公主没这个兴趣吧？你就对公主说呀，和珅在绣园里关了一个女子，对这个女子是百般折磨。那公主侠骨热肠，岂能坐视不管呢？好啊。不过这招确实是太险了，万一我失算了，皇上雷霆大怒，这挑拨是非、造谣惑众的罪名就得你担着了。没关系，只要能救出苏姑娘，小月甘愿冒险。小月，真难为你了。行了，季大人不用给我垫砖了啊。根据莫愁的明察暗访，陈慧祖自裁以后，新任的闽浙总督上任不到1个月，便又开始重蹈覆辙，开始受贿了。他们以为朕回到京城就鞭长莫及，便可以为所欲为。纪晓岚，你说如何处置啊？一个字，斩！哎，不，皇上，纪大人矫枉过正，绝非良策。贪官杀不尽，歪风吹又生。为了充实国库，奴才草拟了一个议罪银制度，专门对付贪官，一定有效。议罪银，闻所未闻呐。何爱卿具体的说说。这所谓议罪银，顾名思义，就是针对督府等地方大员，凡有过失罪责，议其罪而罚其银。比如渎职、无能、失察、亏空，乃至贪污受贿，
依其罪行大小，令其自掏银两，减其刑责。这样的话，既可以有效的惩治不法官员，又可以大大的充实国家财力，一举两得，岂不妙哉？何爱卿，再说的具体点儿。凡我朝廷命官，依其官阶大小、收入多少定下标准，多则数十万两，少则数万两，由军机处设置统一机构专门管理。收入的银两嘛，可以划归内务府，有一部分也可以拨给地方，用以水利、灌溉、防洪、抗旱等工程之用。他们取之于民，咱们用之于民，何乐而不为啊？好，这个办法好。诸位还有什么意见吗？何大人巧具匠心，这个主意太好了。臣恭请圣上立即颁布实行。何大人良师良相，想出来的办法前所未有，真乃后世之楷模呀！对，何大人真是后世的楷模。这个主意想好。纪晓岚，臣在。你闭着眼睛是上朝啊，还是坐禅呢？臣在上朝，不是在坐禅。今天没听到你的议论，非常反常啊。臣刚才听到何大人一番高明议论，获得满殿喝彩之声。臣是赞同也不是，不赞同也不成，故而无话可说，只好闭上眼睛。那你不说话，就是赞同喽？臣不敢苟同。好一个不敢苟同！那你一定有更好的办法嘞啊！即便是你不赞成我的办法，那请你说出一个理由来。如果你一个理由都讲不出来，这种态度面对皇上，可以治你一个大不敬之罪。非说不可吗？非说不可。皇上，非说不可吗？一定要说清楚。好，既然皇上有旨，一定要说清楚，那就恕臣直言了。何大人这个办法，看似有严惩之效，实则是祸国殃民，流害百姓。纪晓岚，你不要血口喷人。和珅，让人讲话。皇上，何大人所说的严惩，那实际上就是包庇纵容，使那些贪官污吏更加放心大胆地去为非作歹啊！假使督府有罪，本应该停职听审，那该充军就充军，该杀头就杀头，否则为官者不尊，上行下效，如何去管束自己的部属呢？照何大人的办法，贪官只要交了罚银，就可以减免其罪行，不去追究他的责任，可以继续为官。那这些贪官为了弥补损失，就会变本加厉的大把去搂钱，顶多不过再交一次罚银而已嘛。皇上，汪法庇护，谈何清廉呢？23年前，皇上曾下旨，着将斩、绞、缓决各犯纳赎之例永行停止。同年又下谕，现内退赃减等之例着永行停止。皇上以金钱为轻，以刑罚为重，果断命令废除了旧律。近几年来，皇上又多次重申此令。何大人的何大人，交了一罪银就可以减免其罪行，这与退赃减等有何区别呢？啊，你居然把皇上明令永行禁止的事在这再一次提出来，这不是置武皇于言而无信之不义之地步吗？和珅，你可知罪呀！皇上，奴才知罪了，奴才一时操之过急，竟忘了我朝先例，此事不义了，退朝。纪晓岚，你随朕来。遵旨。朕刚才说过，君不密则失臣，臣不密则失身，这里边的道理你一定猜着了。臣不敢妄想。朕贵为天子，天子，毕竟不是天呐，生老病死、喜怒哀乐，一如常人，不过是形式不同罢了。哎，你刚才说朕大公，朕未必无私啊。你不喜欢和珅，可是朕又离不开和珅，你也知道是为什么。
朕聊以自傲的十全武功、四库全书，没有银子打底儿，哪件事能干得成啊？没有和珅替朕打理，哪来的银子？朕要是让你去替和珅打理，你行吗？朕要是让你去替福康安带兵，你行吗？不行。治理国家就要复杂的多了，什么人都得用啊，水清无鱼，人茶无徒。要是都用了你这样的人，国家可能会乱，你相信吗？可能会吧。坐而论道，所争无非一个理字，到现在还争不清楚。做事就要复杂的多喽。明知道是好事，不到时机不能做；明知道是坏事，一时之间，当忍还得忍呐。这就是为君之道。为了搞出这个易碎银制度，我几宿彻夜未眠呢。我是为了谁呀？啊，是为我自己吗？还不是为了皇上，为了国家社稷。他纪晓岚算个什么东西？他不当家不知柴米贵。啊，各位，大清国的内务府啊，户部、崇文门的税务谁当家？我。现在内务府的开支日渐增加，我怎么办呢？啊，我只能琢磨出这么个法子来。可是生生的让纪晓岚给搅了。不狠狠整治他不行啊！早就该收拾他了，就是抓不住机会。我当然知道，我知道，纪晓岚一天不除，我没有一天好日子过。我有办法的。您有什么办法？我设了个钓饵，他肯定得上钩。什么钓饵？天机不可泄露。小叶姑娘来了啊！有何公干啊？何大人，我有龙牌，你难道还不放行啊？哪儿弄来的？我从和孝公主那儿，我是奉公主之命带公主来看望苏姐姐的，你不要纠缠不休啊！哎呦，岂敢岂敢！那小月姑娘，请吧，让她进去。这就对了，学学你们主子。何大人，何大人，这小月姑娘进了园子就乱闯，怎么办呢？梁公公，想不想尽快回宫当差？当然想了，这儿有什么油水？那就听我的啊，把这些站班的都撤了啊！我保你很快就能回宫。撤了站班的，苏青莲要是跑了，我就是有10个脑袋也不够皇上砍的呀。放心，砍也不会砍你的脑袋，有季大烟袋在那儿顶着呢。何大人，好妙计！小月，我来救你了，你快跟我走！不，我不能跟你走，这样对你不好，对季大人也不好。你看我手中有龙牌，你知道这是欺君之罪吗？我不怕，只要能把你救出去。走！不，我不能走。走吧！不，我是钦定的罪犯之女。纪晓岚，你好大的胆呐！杜小月拿了和孝哥哥的龙牌，在和珅府上放走了苏青莲，是不是你指使的？没有，绝对没有。你不承认，我这就可以叫人把杜小月逮来，在你的面前大刑伺候，看他招不招？你觉得怎么样啊？皇上，您何必为一个犯官之女发如此雷霆之怒呢？是不是皇上把这苏青莲藏在和府，有别的意思啊？纪晓岚，你不是明知故问吧？皇上金屋藏娇，这人之常情。不过，纪晓岚，你不用跟朕装糊涂。朕问你一句，如果你碰到这样一个才貌双全的美女，你能不动心吗？说实话。动。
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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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季先生没病吧？疯了。纪晓岚，你都动了39次了，都不准朕动1次吗？皇上，孔子曰：“40而不惑。”39年前是可以动的，可是皇上您一届不惑之年了呀。这是强词夺理。好，就算你有理，那么你指使杜小月私放侵犯，该当何罪啊？和珅，你告诉他，私放侵犯该当何罪？该当充军之罪。听见了吗，纪晓岚？皇上，那苏青莲她是一犯官之后，臣让她远离皇上，绝不是为了了一己之私，而是为了皇上您呐。铁齿铜牙呀，朕没工夫跟你矫情。和珅，把苏青莲写给他的信拿出来。啊？季先生，瞧瞧，啊，还说不为一己之私，这大圈套小圈的，令人匪夷所思啊！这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就是我的圈里头有你，你的圈里头有我。哎呦，酸不酸呢？真是。这，皇上，你以为这是那个画圈的那个老掉牙的故事吗？您说苏青莲乃一介才女，哎，她就算是对臣心有所思，给臣写封信，她也用不着这么幼稚来给我，画几个圈儿。她这算什么呀？这个，一定是何大人的杰作。何大人，你拿着你这个。季先生，我站这半天了，我可一句话没招你啊！你可不能这样，皇上，您没听出来吗？他一直想岔开话题，逃脱罪责。何大人，您可别上当。哼，你以为朕老是那么容易上他的当吗？纪晓岚，臣在。你私放侵犯，罪不可赦。但朕念你平时还做了不少好事儿，也不忍心把你发配到边疆去流放。那朕就罚你到崇文门做个门吏，去看守大门吧。这对你还合适吧？臣谢主隆恩，这就去。好。站住！哎，这人一看就不是好人，怎么不拦着问问呢？站住！这闹什么闹呀？哎呀，人家都说官生脾气长，你都混到这份儿上了，比原来还冲。哎，各位弟兄，这可是朝廷的河中堂啊！见过河中堂。好了，都起来吧，起来吧。哎呀，纪大门官现在是几品呢？5品。哎呦，5品呢？没品了。那何某来了，就送了你1品。哦，我陪你品茶呀。来吧，请我坐。何大人请坐。哎，各位弟兄，河中堂请我品茶，我可不敢不去。嗨，有劳几位了啊！来，坐。怎么样啊，这门官当的？哎呀，何大人呐，你是设好了圈套，一步一步的把我给套在里头喽。你冤枉何某喽！你呀，先放小月去看苏青莲，然后又故意安排站班的太监都撤走，季某被你牵着鼻子一步一步地走入瓮中了。哎呀，那你又小瞧何某喽！我跟你说，我这可是连环计，一石3鸟，怎么样？没看出来吧？一石3鸟。哎，季某只知道自己是其中1鸟，那另外2鸟我还真不知道。第一，我借此计啊，把你弄到这儿当门官了。第二嘛，我假借你的手搭救了苏青莲小姐。实不相瞒，我早有搭救她的这颗心呢，只是苦于找不到一个
替罪羔羊，高明。第三嘛，我维护了皇上的威仪和尊严，也算功不可没呀。一石三鸟。哎，原来皇上在何大人心中也就是一只鸟啊。不能这么说啊。我这随口这么一说，你瞧你，反正也旁人没谁啊。你口语没有凭证，你整不了我。何大人你就放心吧。哎呀，都混到这个地步了，我哪有心思整您呢？我呀，不会抓住你的小辫子的。这事儿没好查，来。这是茶呀？城门官的茶呀。好，放这吧。哎呀，季大门官啊，说句心里话，你这一走，我真想你啊。因为你一离开，这我没了对手，没了高明的对手了，我这寂寞得很呐。哎呀，何大人呢？您用不着叹息，咱们俩又不是生死别离。这崇文门离宫门又不远，说不定哪天我就回去看您了呢。有道理。那我就恭候你了啊。希望季先生经过这一劫，以后能跟何某和睦相处。哎呦，何大人，何大人，您请回吧，我呀得上岗了。还挺忠于职守的。那好，那个你就好自为之啊。放心，没谁会借这个机会加害于你的啊。我是因为我舍不得你啊。何大人说句心里话，我也舍不得你呀。又闹了。何大人，回去。是小月吗？小月没在这里。小月出来。小月给皇上请安。小月怎么藏在外头不进来啊？小月害怕皇上气还没消，所以不敢进来。你也知道害怕呀？皇上不生气了。皇上，您真的是慈祥可爱、英明伟大。你看看，你跟这个季大烟袋在一块儿，就学会这些巧言令色。皇上，季先生每天都在崇文门外风吹日晒的，好可怜啊。他可怜吗？他是自找，朕已经对他很宽大了。莫愁参见皇上。哎呦，今儿巧啊，两位稀客都到朕的御书房来给纪晓岚求情来了。皇上，您真的是太英明伟大了，我们心里在想什么，你居然全部都知道啊！其实啊，我除了想替纪大人求情之外，最重要的一个原因，我就是想来看望皇上的，对不对，阿姐？季先年事已大，恐怕受不了风霜之苦。不管怎么说，他也是大清的人才嘛，你让他去看守城门，那不是太委屈他了吗？就算莫愁的话有点道理吧，小月，你得替季的烟袋好好的谢谢你姐姐啊。皇上，你答应了。哎，皇上，你真的是太英明、太伟大了。小月呀，你哪那么多的马屁词儿啊？说的朕晕头胀脑的。没有啊，我以前在戏班唱戏的时候，越是碰到昏君啊，越是叫他英明伟大的。小月，你不要乱说话好不好？小月说的好啊，赤子之言，朕喜欢听。你，季大人，小女子往日自命清高，没少得罪大人，今日流落民间，才知道大人的官声才名。青莲不愿意一己之力让天下百姓失去您这么一个大清官，我这就去找皇上自首。苏姑娘，你回来，你千万不要犯糊涂，苏姑娘，你不能去。哎，来啊，把这姑娘给我轰出城门去！大家都给我听着，我是钦犯苏青莲。凡有捉拿我献给皇上者，皇上必有重赏。哎，这
得离开庙堂几天呢？这规矩一点都没有了，见了朕都不拜了。皇恕罪，季先生他喝醉了。喝醉了？哦，这连酗酒的毛病都染上了。城门的成立，这不正之风见长啊！不对，依朕看他没醉。他醉了，醉了。他没醉，皇上，他大醉，大醉。他没醉呀！哎皇上，你看，您说什么？您说我没醉？你没醉。皇上，既然臣没有醉，您为什么把我发配到这儿来了呢？记下来，皇上说的是酒醉之罪，而非罪过之罪。你不要捡便宜钻空子。和珅，刚才我听得清清楚楚，皇上说纪云没醉，难道君有戏言吗？哎呀，你看看吧，啊，又让他捡便宜了吧？您招他，你这。纪晓岚，既然朕误说了你无罪，就让你捡个便宜，君无戏言嘛。行了，官复原职吧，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了。谢皇上。哼，你呀别得意，是皇上故意卖个破绽给你的。我还以为是你救的皇上。哦，谢皇上。你知道谁救了你吗？哎，臣不知啊。朕是看在莫愁的面子上才给你这面子。莫愁？对呀。哦，皇上，臣是个知恩图报的人。那苏青莲小姐啊，你就别操心了，朕自有安排。你老惦记人家干嘛？听到没有？别再惦记人家了，走吧。苏小姐，这是皇上赐给你的。皇上想让你对针织女工细扎操练，别整天吟诗作赋的，心都不知道跑到哪儿去了。听到苏姑娘的下落了吗？苏姑娘她已经出家了，现在不知道云游到何处。这是她留下的诗。此心远送浑河岸，斟别酒，唱阳关。临别无语空长叹，酒已阑，曲未残，人初散。心常怀去后，杳余雁对瑶山。当时无计所雕鞍，去后思量悔应晚。别时容易见时难。别时容易见时难呐。先生，苏姑娘这么好的一个女孩子，难道就这样慢慢了此长生了？木已成舟，说什么都晚了。可是先生，你是铁齿铜牙，死人都能被你说活了，对你来说只有尽力不尽力，对我们可行不可行啊？皇上为此事正在盛怒之下，我现在去撩拨他，那不等于……先生，你是怕掉了你头上的花翎啊？岂止是花翎，要是惹恼了皇上，连顶花翎这颗脑袋也保不住。先生，
你也怕了？人固有一死，但是为了一个女子让我放弃天下的百姓，我是得考虑考虑这值不值得。先生，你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呢？看来这个苏姑娘除了出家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和珅喜欢她，可是为了讨好皇上，将她当作礼物。先生，你也喜欢她，可是为了千古功名而放弃了她。先生，你教我四书五经，机灵百变，可是你从来没有教过我，男人是这样薄情寡义之人。哎，好，你别说了，我答应你再救他一回。哎呦，我要不答应，还不知道什么话等着我呢。先生，那你现在有办法了吗？办法嘛，恐怕得找莫愁帮忙了。阿姐啊？对呀。可是阿姐成天都在宫里陪皇上说话，恐怕分身无术吧？就是因为她陪皇上说话，才好让她给皇上捎个话啊。就让她说，现在京城到处都在传，皇上把一个绝代佳人给发配到庙里去了。那我现在就去找阿姐。去吧。怎么样？我觉得还是不好看。朕跟你说过，写字比练剑还要难，体会到了吧？好，咱们不写字了，跟朕聊天吧。马上坐。哎，坐。朕有日子没出宫了，跟朕说说社会上的新鲜事儿。最近街坊上正流传一件事情，是跟皇上您有关的。是好事还是坏事啊？说出来听听。市井的百姓都在夸皇上呢，说皇上是个明君，而且不为女色所诱，将一代才女苏庆莲姑娘都发配到庙里了。百姓怎么会这么说呢？是啊，莫愁也觉得奇怪。这件事情除了你和和珅知道以外，没有第三者知道。难道是和珅在搞鬼吗？他的胆子也太大了。皇上，请你听莫愁一言。防民之口胜于防川了。既然百姓们都已经传扬出去了，不如将错就错。你这么生气，难道你是想将苏姑娘给找回来吗？是啊，大清朝的皇帝不能是负义薄幸之人呐。就照你说的，将错就错。多谢皇上。喝茶。多谢。啊，皇上你也喝茶。记下来了，真是恃才傲物啊！是，你就算是才高八斗，你能高过皇上吗？那是高过皇上嘛。说让他去崇文门，他就得去。没错，一品大员呢，立马变成了站岗把门的了。这今儿要不是在皇上面前说情啊，现在还在城门口给各位大人请安呢。何大人，您放心去吧。记下来，你这什么意思？我看您印堂发暗，一定会大祸临头。我把您办后事时该尽的礼数提前给您尽了，免得何大人您放心不下，说我纪晓岚不敬死人呢。纪晓岚，你说的什么话呀你啊？你好一张乌鸦嘴啊！一大早上起来你就咒我呀你啊！何大人不信呐？那好啊，咱们走着瞧。你等着。圣上驾到！吾王万岁万岁万万岁！今日清早，朕看到路上的情形，颇有体会，偶得一联，
众卿哪位有兴趣对对啊？陛下请讲。上联：鸡犬过双桥，一路梅花竹叶。和珅，你答了，你先来。纪云，你下一个。回皇上，臣对不上来，就这么放弃了？皇上此联有声有色，因势象形，将那鸡爪犬印巧比为梅花竹叶，更让人想起雪泥红爪，叹人生苦短。此联貌似平易，实为绝对，臣我无能为力。别人呢？和珅，你，奴才也对不上来。人这纪晓岚乍一听就知道对不上，你还得想半天，可见同是大学士，水平也有不同啊。皇上说的是，奴才自愧不如。难道就没人能对得出来，让朕高兴一下吗？那既然纪大学士对不上来，想必别人也是枉然。不会吧？朕记得有个女子就曾经对出过朕的绝对，她叫什么来着？她叫苏青莲，是王胆旺的义女。对，就是她。和珅，把这个女子给朕找来。不，皇上，您不是赐给她金剪刀了吗？对，朕对她是有此嘉奖，就是不想让她只是沉迷于琴棋书画，也想让她在针织女工方面有所造诣。她的针线活有进步吗？哎呀，皇上，这个女子已经出家为尼了。出家了？好端端的一个女子，怎么会出家呢？苏青莲既然可以吟诗作画，说明她是性情中人，怎么会看破红尘呢？是不是你在看守期间有什么不轨的威逼行为，才逼她出此下策呀？哎呀，奴才怎么能有那么大胆子？是皇上错怪奴才了，不是皇上怎么能错呢？皇上从来不会错的，还是奴才的错。不，其实奴才也没错，是那苏青莲错了，她错以为皇上赐她金剪刀是要她出家为尼啊！胡说！朕文韬武略，难道还容不下一个弱女子吗？就算她是犯官之女，也是可以约束、可以改造的吗？重新做人。和珅啊，人是朕交给你的，你竟敢擅自做主，你胆子不小啊你！皇上，那苏青莲本是犯官之女，戴罪之身，出家为尼也算是得其所哉。百姓们还为此纷纷夸赞皇上您英明呢。对，纪大人说的对，都夸皇上英明啊！朕就朝你要人，3天之内交不出苏青莲，朕让你去当和尚。奴才知罪，奴才这就去找。纪大人，请留步。哟，何大人，你还没走啊？我在这恭候您呢。何大人，什么事儿？刚才真要谢谢你啊。这回你相信我相面的本领了吧？如果您能再帮个忙啊，帮我过了这一关，就算我欠你一个大大的人情，来日定当厚报。可是我怎么帮你过这一关呢？这样，皇上不出了一个上联吗？你琢磨一个好的给他对上，让我先缓缓气儿，我好找苏青莲去。哎，何大人，咱俩可是击掌为誓啊！皇上的联儿谁也不能对。怎么你给忘得一干二净啊？不是，我知道。哎，你倒是不怕违背誓约啊，我可怕违背了誓约，遭那生口舌之疮的报应。好，纪大人，就算你不肯为誓，但是你出个主意，点拨一下总可以吧？这倒可以。那苏青莲她一个弱女子，离开京城才3天，她能走多远？再说了，她已经削发为尼，特征明显。哎，何大人，你不是党羽满天下吗？把他们全发动起来找啊！哎，不过啊，你现在可是走麦城啊，不能太张扬，不是那信得过的人，你可别乱拖。对，纪大人说的是。不过这谋事在人，成事在天，万一我尽了最大的力，可还是找不到，该当如何呀？何大人，你可真是聪明一世，糊涂一时啊！哎，你尽了力了，皇上他出了气了，
真找不到苏青莲，他还能跟你为难不成吗？我原来也是这么想的，刚才是急糊涂了，可不嘛。先生，回来了。哎，先生，果然不出先生所料，这2天直隶、热河、山西、京都所有周围和珅的亲信都忙得四脚朝天，都在找苏姑娘呢。有消息吗？没有哎，那你没把这些人和他们的官位都记下来？记下来了，给。好，我这就去见皇上。皇上，请看，这是这几天帮着和珅寻找苏姑娘下落的各省官员，仅在京城附近就有27名之多。皇上，您不是说和珅结党营私、苦无证据吗？这名单可以为证啊。这些都是和珅的死党吗？皇上圣明，皇上这几天为苏姑娘的事对和珅大加申斥，这是他几年来少有的羞耻。若非死党，他绝不会把此事托付给他们办。真没想到啊，螳螂捕蝉，和珅这么的自作聪明，没想到纪晓岚在他身后啊。皇上，臣也是灵机一动，顺水推舟，绝非处心积虑，早有预谋。皇上明察。苏青莲有无消息啊？没有，不过照和珅这个找法，不出3天准有结果。传旨和珅，苏青莲也不要再找了，朕罚他5000两银子，我们广捐给京城附近的尼姑庵，这事儿就算完了。皇上，您不想让和珅的死党暴露吗？暴露了又怎么样呢？朕想到了山东潍坊的一个县令叫郑板桥的一句名言：难得糊涂，难得糊涂啊！既然找不着苏小姐，那么朕绝对的事儿就落到你头上了。哦，皇上，臣就是能对上来，我也不对。什么意思啊？臣想把这个绝对当做一种纪念，让皇上和后人难忘苏姑娘的才华。好你个鸡蛋烟袋呀！就这样吧，行。臣告退。鸡犬过双桥，一路梅花竹叶。哎，这雁过尚且留声啊，这苏姑娘怎么就会踪影全无了呢？难道你属于天上的仙女儿，不属于这红尘人间？